儿一搭项链换，玉乐询问探一探，玉乐询问赖伯宝，再给大伙唠一唠。范国英行敢载许，曾经非常有名气，49岁生二胎，入伙纸包最小歪。曾是汉六男鼻祖，如今已经有说书，少男少女的偶像，如今依然有流量，无数少女的男神，拥有粉丝一大群，虽然已经近千名，地位依然难撼动。科班毕业很有才，演艺道路来安排，出演战争与爱情，不料一炮就走红，韩国最佳新人奖，产生深远的影响，演艺道路万事顺，一路高歌和奋进。除了演戏非常棒，他的歌声也嘹亮，推出自己的专辑，娱乐圈里无人及，人生喜获大丰收，红遍整个的亚洲，90之后的年代，他曾神一般存在。他的人气也飙升，终于传进了北京，北京城开演唱会，售卖票价非常贵，票价贵也不发愁，一人一票都难求，这种流量真不错，外国明星没几个。开演唱会不简单，踏入中国演艺圈，白领公寓也开始，搭档董洁和刘孜，男神遇到了女神，迷倒粉丝一大群，这部作品很成功，知名度也有提升。韩星除了安宰旭，金喜善也有名气，合作再见我的爱，出现绯闻不奇怪，本是金童和玉女，都想他俩在一起，希望两人能结婚，成为合法的婚姻。为啥两人传绯闻？听我给您说根本。记者采访金喜善，他说的话很果断，面对众多的预计，说他喜欢安宰旭，后来又有消息传两人曾经共枕眠，两人一同回住处，引发粉丝的关注。坊间传闻那么多，安宰旭也亲自说，虽然喜欢金喜善，只是当作妹妹看，可惜粉丝不买账，也让安宰旭惆怅。随着两人都结婚，再没质疑的声音，一对军童和玉女最终没有在一起。结婚以后安宰旭很快孩子就落地，如今二胎也生出，一家四口好幸福，这个好幸福。作为保养白白和出轨，陈羽凡宣布退娱乐圈，红星工作室员工集体辞职，王心凡红沙都在对闹乌龙的萨拉评委会，凡也作品特务出错，明知为何叫二藏微博互撕，网友们大呼狗血，谢谢谢谢谢谢。